人类都是从植物中获得淀粉。如今，科学家们在实验室里用空气中的二氧化碳人工合成出了淀粉。这样的淀粉有何不同之处？它真的能吃吗？敬请关注透视新科技。空气真能变馒头吗？各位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透视新科技节目，我是主持人盛春。2021年9月，中科院发布了一项重要的科研成果，那就是通过人工合成的手段，将空气中的二氧化碳合成的淀粉。消息发布之后呢，有人开玩笑说，如果这是真的，那喝西北风也就成真了。来，通过短片进入我们今天的节目。人类食用的淀粉主要来自于植物。植物通过光合作用，把阳光的能量存储在淀粉里。人类通过摄取植物里的淀粉，获得能量，维持生命。而今，中国科学家利用空气中的二氧化碳，在实验室里人工合成出了淀粉。科学家为什么要人工合成淀粉？合成淀粉能否替代植物淀粉？制作成馒头呢？首先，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天请来的两位专家，一位是中国科学院天津工业生物技术研究所的研究员马延和，另外一位呢是中国科学院植物研究所的研究员许乐庆。科学界出了一件特别炸的一个新闻，那一天这条消息被转发疯了，说真的能够实现二氧化碳变成淀粉吗？这是我们普通人的反应啊！我不知道在科技界你们收到的信息是什么。的确，这个新闻发布之后收到的各方面的信息非常多，然后找我们合作的科研机构、投资的机构，也包括国外的一些投资机构和一些大型企业来寻求合作。所以确实没想到这个新闻的轰动效应，听说咱们天津所的门槛都被踏平了，是现在有点应接不暇。我朋友圈里啊都炸锅了，说天哪，这是真的吗？其实空气变馒头实际上在自然界我们习以为常的一个现象，因为植物通过光合作用，它吸收空气中的二氧化碳，然后逐渐积累成淀粉，我们把淀粉这个面粉变成馒头。实际上是更简单一点说，就是我们现在所有的吃的，包括馒头也好，米、面、油、肉、蛋、奶，这都是来自植物，都是来自光合作用，都是把空气中的二氧化碳给固定下来以后，变成了淀粉也好，或者碳水化合物，或者是蛋白质也好，或者脂肪也好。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说呢，我们现在就是说，空气变馒头是通过植物来实现的。那我们说的二氧化碳变馒头，等于说省去了光合作用这个环节。对，就是我们现在这个技术就是绕开了植物所谓的这个母体，不需要植物的光合作用，然后直接通过工业方式用另外的能量形式来固定这个二氧化碳，然后把二氧化碳固定下来形成有机碳，有机碳再形成长链的淀粉分子。也就是说它和农业庄稼植物作为载体呢，是一个颠覆性的模式。过去我们都习惯在植物当中来提取淀粉啊，我们为什么要做人工合成这件事情？其实这个想法国际上由来已久，科学家有一个梦想，就是把我们所谓的农业种植的一些产品啊，变成工业化方式来生产。我们种庄稼来获取粮食淀粉，这是我们习以为常的一种模式。我们的农业种植其实是非常经济、非常便宜、非常环保，但是毕竟我们的土地有限，我们的资源有限，我们现在
对粮食的需求越来越多，我们的人口越来越多，对农业的压力呢也越来越大。我们是不是可以用一种集约化高效的工业方式来生产制造我们传统农业的一些产品，这样提高我们所谓说的生产效率？光合作用它也有很多的限制因素。第一个呢，就是说植物到目前为止光能的利用效率还是比较低的，理论上可以达到2%，但是现在实际上呢也就0.67%，不到1%。还有一个就是光合作用呢，它只是在白天有光的时候荧光合作用，晚上呢它是要进行呼吸的，那么白天固定这个碳或者这个糖，它晚上有一部分要消耗掉。再一个就是说影响光合作用的或者影响农业生产的还有很多的因素，包括这个温度，我们现在的气候变化、旱涝都会影响作物生产或者是粮食生产。所以现在我们农业工作者，包括育种学家或者耕作栽培的工作者也好，都是在想方设法培育好品种，改良它耕作的栽培方式，都是为了增加它二氧化碳同化能力或者是光合作用效率，提高它的产量，产生更多的粮食。但是这个呢，还是随着人口的增长、土地的下降或者是环境条件的变化，那么还是要承受很大很大的压力。如果是能有一条替代的途径，或者有些补充的途径在这里面，当然是更好的。在这之前，我们国际上的同行有类似的尝试吗？有若干的尝试，把二氧化碳通过不同的能量变成甲酸、甲醛、甲醇、一碳化合物，甚至到乙醇、乙酸、二碳化合物，就是简单的一些化学品，是已经有成功的案例。但还是呢，对淀粉大分子、长分子这个合成，国际上啊一直还没有突破。美国 NASA 其实在2018年就发布过一个叫“百年挑战计划”，就是从二氧化碳出发来合成葡萄糖。这个葡萄糖呢，就是淀粉的基本组成单元。当然到现在为止呢，还没有攻克。总的来讲呢，我觉得是应该说，长链的复杂的这个淀粉还没有从头合成过。人工合成淀粉它的合成的过程是什么样的？我们通过短片去了解一下。植物吸收阳光作为能量，然后在体内把二氧化碳和水变成碳水化合物和氧气，这就是植物的光合作用。人工合成淀粉与植物的光合作用相似，同样利用太阳能、二氧化碳和水，不过反应场所不是植物体内，改在了反应罐里。太阳负责制造氢气，氢气与二氧化碳在催化作用下形成一种拥有一个碳分子的化合物，接下来就是一个堆积木的过程。一碳化合物被生物酶催化成三碳化合物，三碳化合物再去合成六碳化合物，很多个六碳化合物手拉手连在一起，就成了我们想要的产物——淀粉。那么这种在反应罐里合成的淀粉，又与植物生成的淀粉有何区别呢？我们所说的这个科研成果，将二氧化碳合成淀粉，跟我们传统意义上在农作物当中提取的淀粉之间的差别是什么？目前我们在实验室做出来的淀粉呢，基本上还是直链淀粉，就是一条像一个珍珠链啊，一个珠子一个珠子，一个糖一个糖把它串起来，形成这个淀粉的链是个直的。我们自然植物合成的是各种分支交叉的，这种分支上再有分支，就是非常复杂。从分子结构上，分子结构上和自然的是一致的，只是没有自然的那么复杂。从特性区别上，它没有什么区别。能当粮食吃吗？吃是没有问题，但是它只是提供一部分能量。能有我们植物里提取的那么香吗？应该没有。我们讲食味品质就是好吃不好吃。那么这个东西不是淀粉子身体来决定的。比方说我馒头，馒头实际上它面粉里边是有一种麦谷蛋白，这个麦谷蛋白不是一般的我们印象中鸡蛋里边的蛋白或牛奶的蛋白，它不是的。面粉里边的麦谷蛋白有上百种，那么这不同的麦谷蛋白呢，存在着以后
那么在你加水和面的过程中呢，它就形成面筋。什么面筋呢？面筋就是麦谷蛋白。不同的麦谷蛋白的含量，不同种类，它的高或者是低，多或者是少，那么就直接决定了你这个面团柔软还是不柔软，延展性怎么样。哎，你做馒头它能不能发得起来，要不然的话就是个死面馒头，你肯定不会去吃起来，对吧？哎，还有就是做面包、做面条的、做饺子的，这些面粉的要求的质量都不一样，实际上就是麦谷蛋白这个比例或者是成分是不一样的。那么这就是说，为什么人工合成的淀粉要到可食跟天然淀粉比较还有很大的差距，主要是还在这个地方。过去那么多年我们都做不到，今天我们是怎么做到的？这中间我们攻克了哪些难关？其实植物光合作用吸收太阳能固定二氧化碳来合成淀粉这个过程还是非常复杂，步骤很多，特别是调控非常复杂。到现在为止，我们可能对这个淀粉合成的路径非常清楚，但是对它的调控机制还不是特别清晰。这个调控指的是什么？就是植物它在生长过程中除了合成淀粉之外，它还要合成蛋白质，合成秸秆纤维素，合成它的蜘蛛，其他的这些旁路。植物它这个光合作用的最初的产物并不只是往合成淀粉这一个方向走，那么它还是其他的，包括蛋白、脂肪。那么这就好比一条大河，满水的一条大河，如果它分成若干条小河的话，那这小河里边水就少了，就好像是说合成淀粉这个方向这个原料流就很少了。那么马水他们现在就是，我就一条路子，我人工挖出了一条通路或者马上运河，我就让你水往我这个方向来走，你把所有这个底物或者原料你都给我来合成淀粉，你别去干别的。它实际上就是新建了一条路子，新挖了一条河。植物进化它不是为了人吃的，它为了它自己要活，并不是我人类需要的东西它就生产出来，但是往往它生产出来的东西就必须要有，否则它生存不下去。但是如果是把这条定向的，如果在体外的话，在实验室里边，在体外，在发酵罐里就可以实现这个定向的走这个过程。通过人工设计，把这个设计的各种各样的高效的酶，把这个反应变简单了，变有效了，变快速了。那么这个效率就成倍的或者几十倍的上百倍的翻起来了。那目前我们人工合成的淀粉从产量上讲我们能达到什么程度？目前我们从原料加进去然后经过反应制造出淀粉，大概一个周期是4个小时就可以收获了。这时间很短啊。对，和相对于农业种植的周期来讲呢，肯定是效率要高得多了。我们按照合成效率来讲，大概像一个立方的体积的反应罐，它一年合成淀粉的产量相当于咱们国家5亩土地的玉米产量。那它如果真的成功的话，可以大量节省耕地，对它的效率高。我们现在有没有计算过它的这个能量转化率是多少？目前这条路径的就是太阳能的转化率是7%，也就是比植物呢要高3.5倍。过去一直也是通过光合作用，只是时间周期长一点，今天通过科技手段，通过催化剂的帮助，它变得更快了。说到这儿，我们也通过短片去了解一下淀粉除了吃以外。
我会有这种好奇心。太贵了，舍不得。有多贵啊？我觉得现在比金子还贵，就是目前的成本太高。成本怎么计算？现在的成本呢，主要的还是能量的供给。我们现在是比如说太阳能，然后来电解水形成氢。目前计算大概一公斤淀粉，理论上我们需要26度电，26度电才能做成一公斤淀粉。那我们需要的这个二氧化碳是多少呢？二氧化碳就也差不多是1:1.6的样子吧，就是1.6吨碳能出1吨淀粉。对，就是主要在于能量的供给，还是现在这个能量电能太贵了。现在我们市场上的这个淀粉售价也就2-3块钱，就光这个电能本身就很贵。另外这里面还没有包括制造这些煤催化剂的成本，这个过程装备的成本，目前呢还不能计算，因为毕竟还在实验室小规模。科技成果普及成民用产品，最重要的就是它的价格要便宜。嗯，那除了它成本高一些，目前还面对着哪些技术的瓶颈需要我们去克服？一个呢，就是核心的这些煤催化剂现在还是成本非常高，稳定性也不好。因为生物催化剂、煤催化剂和化学催化剂还不太一样，它的热稳定性不高，容易失活，就需要进一步的提高这个煤蛋白的活性和稳定性。这个呢，可能需要克服非常大的挑战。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这条路线呢，还是化学催化和生物催化的一个结合，就这两个结合在一起，在工程化实现上还是存在非常多的挑战。做成一个高效的反应器，如果能够把能量耗散减少，能量损失减少，如果能够实现用高浓度的二氧化碳、高密度的能量，然后来形成一个高效率的工业生产，确实还有很多工程化的问题要解决。这样的路程还有多远？应该再有个10年左右吧。像这种人工合成的工业化的淀粉啊，对未来我国的农业，包括全球的农业，是一种冲击还是一种补充？现在不能说是冲击，也只能说是补充。刚才说淀粉它的用途很广，不光是做食品、做饲料，还有一大部分是做工业淀粉用途。我们现在这个工业淀粉都是通过粮食来加工来得到的。那如果是工业淀粉的话，也可以用我们的合成的淀粉来替代的话，那就可以完全省掉很大一部分的粮食。嗯，那么这个呢，对那个农业来说是个非常好的一个补充。那么对保证我们国家的粮食安全也确实是有很重大的贡献。但是如果是说完全冲击的话，目前来看着还不会。所以我们研究植物的也不担心。对，这项科研成果落地了的话，农民还用种粮食吗？这完全是两个概念。首先就是说，农民我们种地，通过农业生产或者种植业的生产，并不只是得到碳水化合物或者得了淀粉，实际上我们还有很多其他的都是通过植物来的，包括蛋白质，包括脂肪，就油分啊，还有维生素，这是很重要的一块。那么还有一些包括微量元素，这些东西都是通过植物来的。那么淀粉呢，只是说是一小块。再一个就是说，完全只是个淀粉的话，还是形成不了食物。大家也都知道，你在超市上可以买到淀粉，但是谁用淀粉做主食吗？粉条没问题，它是淀粉来的，或者是做一个淀粉勾芡的也可以，但做主食还是不是一个概念。打个最简单的例子，那么酒精也好，或者醋酸的合成很早就实现了。那么你现在谁喝酒精制的酒，或者谁用醋酸做这个醋吗？它的用途是不一样的，不可能混在一起。虽然是成分是一样的，但是混不到一块儿去。这条路线还非常远。如果把咱们粮食中所有的组分，包括蛋白质、脂肪、维生素、纤维素，都能够通过这种工业方式合成，如果它的成本足够低，那个时候才可能，是吧？明白。还有一个规模化的问题，农业种植是个规模化。如果是说一小块一小块的比的话，它可能就是没有你试管或者个实验室或者是发酵罐效率高，但是它的规模化。规模化上来了以后，它成本就很低。那么现在农业生产和种植业生产实际上就是一种最廉价的、最环保的、
最清洁的一种生产方式，所以这种方式是不会替代的。这条路线如果能够工业化成功，可能也会应对一些极端的条件。我们比如说特大的干旱、特大的洪涝，如果我们的农业来不及种植的时候，也可以通过这种方式来弥补。那说到我们这个未来的人工合成淀粉啊，除了吃工业用途还有哪些用途？星际旅行啊，在充满二氧化碳的星球上，我们可以通过这条路径把二氧化碳固定下来，然后形成我们所需要的这种这有机化合物，我们所谓的粮食淀粉，然后来供给人类的一部分能量，这样呢可以提供我们人的最基本的一种能量需求。普通人进行星际旅行了，我们只要带一个催化剂的装置啊，你需要吃的按一个钮，把这个碳收集进来之后，这边粮食出来了，对，按一个钮，这边可能还会出蛋白质、出肉。就是把淀粉做出来之后，淀粉其实再作为原料，进一步可以合成几乎所有的有机物，包括蛋白质、维生素、脂肪，其实都可以通过淀粉再转化过来。马先生的意思是，曲先生，你还是要有危机意识的。是有这个可能性，就是说什么部分的，不是说马老师说的全部都能实现，就是说淀粉是很多物质的底物或者原料，它可以合成很多的东西，这个没问题，我们也希望能够继续延伸下去。但蛋白很多种，淀粉也很多种，包括脂肪也很多种。打个比方说，并不是说你把一堆建筑原料掺在一块它就能够形成一个建筑，这就是说我们这个食品的话，它是一个有机的组成，虽然同样都是大米，有好吃有不好吃的，它是组分相近，没什么大的差别。但你为什么有好吃的有不好吃的，有的有人买，有的就没有人用，那也是一样的。像这种人工的合成产品，它完全可以加入对人体无害的添加剂，可以改善它的口感。做添加剂是可以的，但是农业生产是一个规模化的生产，全球有几十亿公顷的土地，你现在就是说如果是淀粉可以形成的工业化，那么你需要多大一个规模你才能替代这个东西，所以我们并不担心这个，只正是说我们是欢迎补充，但是形成挑战我们不担心。未来当人工合成淀粉真的可以工业化生产的时候，普及到百姓生活当中的时候，带来的影响是什么？一个呢，就是我们可能会有更多的粮食来供应我们作为我们的食物，然后工业上的一些用粮可能就会被减少了，我们就可以节约很多的粮食。更重要的呢，我觉得和我们日常接触的，就是我们可以有目的的去设计一些特殊的淀粉分子，然后满足我们不同的需求，包括比如说我们要吃不同的粉丝，不同硬度的或者不同口感的。当淀粉人工合成成本足够低，我们能够工业化生产的时候，可以扩展这个淀粉使用的场景，就是甚至包括我们说的现在的石油煤炭这种原料，来做我们的化工产品，包括塑料化纤这些基本的一些材料，其实都可以通过淀粉做原料来实现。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可降解塑料，如果是用淀粉做的话，就不会存在现在塑料的白色污染，它很快就被分解掉了，那么就可以完全替代了这些用乙烯或者聚乙烯的做的一个塑料这些东西。实际上它最大的意义就是它可以替代石油煤炭，真正成为一个碳中性的原料，因为淀粉本身就是一个储能物质，它把能量储存下来，然后呢再通过我们的工业加工形成不同的工业产品，将来呢它还可以自然的去降解，所以这个将来应该是一个碳中性的一条路线。另外我们用高浓度的二氧化碳来做原料，在工厂制造，它是会形成一个高效率的模式，是二氧化碳减排问题。这个不光是二氧化碳合成的淀粉的事，我感到最有价值的这个碳固定或者碳同化，对我们现在这个碳综合这个效果也许更加有意义。说到这儿呢，我们看看相关的短片。把二氧化碳作为原料，人工合成淀粉这一技术，为碳达峰、碳中和目标的实现，
提供了一条新的路径。不仅如此，把二氧化碳通过人工设计的路径合成淀粉，是合成生物学领域一个重要突破，为其他化合物的合成提供了新的思路。当简单的元素在人的设计下可以绕过复杂长期的自然变化，生成新的化合物，科学家们可以就此展开更加深入的探索。二氧化碳以后不仅能变成馒头，还有可能变成塑料，变成燃料，变成生活中一切含碳元素的物质。当然，原料也可以不局限于二氧化碳，产物也会更加多种多样。到那个时候，科学家们需要的也许是更丰富的想象力。我们突破第一步了嘛？对，合成生物学它是可以把很多的复杂过程变简单简化，然后达到具有应用效果的这么一个流程。那么马老师突破的这些框框，实现了简化的这个物质，这个是很成功的一个例子。通过淀粉这个路子直接跨到另外一个分子去，直接走到下一步，或者更高的，或者更昂贵的，或更有价值一些副产品，那也许是更好一些，将来对我们这个不管衣食住行都会有很高的应用价值。另外一个呢，在植物方面的合作呢，现在也在开展，就是如果把这个人工合成的淀粉这条路径装到植物细胞里面，也可能会引起植物合成淀粉一些机制的变化，也许会增加合成淀粉的一些倾向性，甚至在叶片里面，甚至在秸秆里面的淀粉含量会增加，就是这是一种可能性了。您说的时候，曲先生就下意识看了你一眼。不是这个，我们欢迎，因为现在就是说，现在有一种叫做人工叶片，就是可以人工合成建造一个叶片。那么在这个里面把光合途径的给它改变掉，如果是马老师说我可以把这个途径是不是可以跟我们人工叶片结合起来，然后通过人工叶片来进行光合作用呢？那可以把这个光合作用变得更简单一些，这也是学科跨界的一个美好的合作的理想。没有错。好，感谢各位收看我们今天的透视新科技节目，如果你想了解我们更多的内容，可以下载央视频APP 收看我们过往的节目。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儿了，我是盛春，咱们下期节目再见。